别动山猫。大师兄，这是啥？不知道。跑，快跑，山猫，快跑！大师兄撞墙上了。我去，洞口呢？大师兄，这咋办？这也太邪乎了吧！我好害怕。大师兄，他朝我们这边过来了。别急，这怪物怕火，山猫扔燃烧瓶。大师兄，这咋办？我不想死在这儿，俺还没有娶媳妇呢。别吵了，这个洞口肯定有问题。山猫，你退后。开了，开了，大师兄。跑跑，快跑，山猫。大师兄，这怪物咋又跟上来了？别晃，别晃，跟上我。大师兄，你说这是个啥东西呀？咱还追着没完没了了。相传每座大墓都有一个守护灵，一旦有人惊醒墓中的守护灵，这个人会被一直追杀的。恐怕这个东西应该就是守护灵了。那咱俩这回可闯大祸了。事已至此，说再多也没有什么用了，快跑吧，看能不能甩掉他。这东西追得那么紧，山猫，咱们需要找个防区。不是，大师兄，你想用禁术啊？对。不行吧？只能这样了。就这了，山猫，准备战斗。